敢不敢挑战把10万个水宝宝泡在水里看看是什么样的？10万个，那得多少钱呀？买来了，我也想看看10万个水宝宝泡水后是什么样的。这有10万个啊？你看这一包，人说5000个，这点10万个不止呢。它不会自己繁殖吧？泡了水，咱家不得炸了吗？但是我是有感宁宁，不怕困难，咱们开干！我们第一步就先倒入这些最普通的水宝宝。哇，这点就9万颗了。接下来我们就要把这3000个霸王猪水宝宝倒进去。这是一个普通的水宝宝，这是霸王猪水宝宝，统统倒进去。如果你觉得巨无霸水宝宝已经很大了，是吧？这个超大巨无霸水宝宝，我们先把它倒进去。如果你觉得超大水宝宝已经很大了，这个龙珠水宝宝，圆的水宝宝你已经觉得见怪不怪了。那么方的水宝宝呢？接下来有请我们的异形水宝宝。你看这里边有心形的、五角星的，这是个啥形状呀？现在我们10万颗水宝宝已经倒进去了，先倒水。哇，这点水应该够了。我现在就已经很期待了。我也很期待，快累死了。哎，我有个新想法，我们先把这1万颗夜光水宝宝磨成粉。哇，好多沫。然后倒入成型水，让粉末粘合在一起，倒入模具中。当当当当，自制超大夜光水宝宝泡出来，那不就是巨大的夜明珠了吗？接下来就是静等时间，开心。哎，你看衣服，又是咖啡渍，又是粉尘，还是狗毛。我下午还想让穿这个参加同学聚会呢。没事儿，你跟我来，用我新买的海尔云吸精英版洗护套装，它的 AI 直驱让内桶正反转个不停，脏衣服洗得又快又干净，各种材质的衣服都能洗，也不会坏和变形。洗完咱再烘干一下，1:1全是正反转，时刻都有大风量，高效透红又能不过烘。而且你看毛发全在过滤盒里了，当当当当，是不是又跟新的一样了？牛，这个买的倒挺实用的。咱水宝是不是快好了？对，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，当当当当！我的妈呀！这么多啊！哇，快比我小臂深了。这水宝宝在阳光下不灵不灵的，你看，这就是最小的那个水宝宝泡成这么大了，这应该就是巨无霸水宝宝啊！这是超级巨无霸水宝宝，哇，这个更大，这是正方形的水宝宝，这是心形的水宝宝，这是五角星水宝宝。你那个夜光水宝宝呢？哦，对，我的夜光水宝宝都炸开了，居然还有夜光效果！我现在就把它泡进去，如果能泡成功，我下期视频给大家展示看看。我太幸福了！但是我有个问题啊，我一会儿玩完了这些水宝宝怎么处理啊？还有，这点水宝宝到底花了多少钱呀？不多，就是拿你洗衣机后边藏的私房钱买的呀。啊！别找了，都没有了，都被我拿走了。没事儿，我上交了，反正我玩水宝宝了嘛。那我问问你，这里边还有没有别的地儿藏私房钱了？没了，没了是吧？真没有，这就洗衣机，没有。没有啊！剩下这个是啊！我找的，在这里。打开，看这里还能藏什么？这100克。